大家好，我是小林，点赞订阅，小林财经啊，每天给大家带来最新鲜、虎爆、好玩的中国经济的坏消息啊，出大事了，真重磅，啥情况啊？锡包纸贵了。哇靠！我们都没想到啊，没想到这锡包纸十里山路不换肩，怎么就贵了呢？啊，在这场锡包纸啊 VS 奥密克戎这场对决里面，锡包纸率先投降啊，举了白旗，哎呦，走向了这个西方资本主义道路啊，走向了这个西方共存的道路，这可怎么办呢？你说这怎么办呢？啊，我们现在看看最新的材料啊，这个就是新型冠状病毒肺炎防控方案第九版，究竟是不是真共存啊？究竟是不是完全放弃动态清零呢？啊，我们来品一品，分析分析。啊，首先说说这个方案是刚刚就下午，北京时间吧，啊，日本时间、北京时间差不多，就刚刚下午最新公布的这个国务院应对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联防联控机制综合组织修订形成了新型冠状病毒啊防控方案第九版啊。全面落实，你看它一开始就全面落实外防输入内防反弹总策略、动态清零总方针，一来还是这么一套啊，切实维护人民群众生命安全啊，这么人民群众生命至上还是这一套啊。那里面啊，大家最关注的，引起了这个人民群众啊、网民们、广泛关注的就是第一大点。第一大点就是什么呢？一是优化调整风险人员的隔离管理期限和方式，里面提到第一个密切接触者和入境人员啊的隔离管控时间从14天集中隔离医学观察啊，就集中隔离加7天居家健康观测啊，调整为7天集中隔离啊，就7天集中隔离加3天居家健康监测，也就是从本来的21天到现在的多少，10天啊，马打了个 50% 不止啊。所以这个奔走相告，密切接触者的密切接触者，那就是次密接啊，的管控措施从7天集中医学观哦，就本来次密接都要7天集中隔离的啊，调整为7天居家隔离啊，医学观察啊。它里面有三个概念，一个是集中隔离，一个是居家隔离，一个是居家健康监测啊，它是三个东西。里面集中隔离那就方舱医院了啊，就或者说是隔离酒店啊，入境人员隔离酒店啊，所以对于回国来讲啊，是个大利好啊，是个大利好啊啊！但是里面猫腻还是非常多啊，比如是落地的地方，比如是不是现在国际航班还不是很多啊，所以你说是不是就很宽松？也不是很宽松，因为现在整个全世界来讲啊，已经是完全放开了。所以这符合我之前，我是很久很久之前啊，就应该最早是2022年初的年初预测里面，我大概也是这么个观点，就是看西方能够共存到什么程度啊。当时西方疫情还很严重，西方也没有是完全放，当时我就这么个观点啊，当时就是我说西方如果能够很彻底的共存搞定的话呢，啊，中国暗悄悄也会跟一点啊，当时我就是这么个观点啊。所以我说中国能走向什么道路呢？主要看西方啊，这是我这很久很久之前我就这个观点了。所以西方如果大面积搞定，西方有药有疫苗，这个暗戳戳的，这个你说这个中国领导是不是都打了不知道打了这个好一点的疫苗，或者说有特效药啊，这个估计是有可能啊，是吧？反正这现在都有特效药了，基本上全世界，领导就不怕了嘛，啊，领导不怕就行了，下面的人都管他要死吧，对不对啊？然后呢，他就存在这个放松的空间里面，
居家隔离嘛，也就是次密接以后就不用拉方舱了。但是啊，我们再看二三四啊，没有那么简单，哎，是不是就喜大普奔的没有那么简单？毕竟还要隔离7天。如果你落地的那个地方，是刚好，比如这个现在大城市里，比如落地北京，北京是个高风险，就是或者说北京现在还有疫情，然后你从北京再回到你，比如是东北还是哪里了，我说不清楚了啊，或者说其他地方的话，同样再要隔离。啊，这种情况是存在的啊，所以，便利嘛，比以前便利了一点啊，没也，最多的时候回国要28天啊，然后他妈28加28啊，是吧？啊，疯了那个时候的话，现在，暗悄悄搞放松啊，这是一个，我们等一下再详细分析啊，然后再看二三四呢，就很虚了。啊，里面你看这个第二个统一风控区、管控区中高风险的划定标准，它里面你没说清楚，但是这些就比较虚了啊。统一使用中高风险区的概念啊，形成新的风险区划定和管控方案，这里面究竟怎么管控啊？怎么划定啊？就比较虚。第三个啊，完善疫情监测要求，加密风险职业人群的核酸检测频次将与入境人员物品环的直接接触人员啊，调整为每天一次，增加抗原检测为疫情监测的补充手段。这些就好像很虚啊，就没有很明确的标准啊。然后各地好像也可以增加自己的标准。然后第四啊，是优化区域核酸检测策略啊，明确不同人群人口的规模、区域核酸检测方案，根据风险大小，按照分级分类原则确定区域的核酸检测范围和频次。所以这二三四啊，听完呢，标准不是很明确，而且各地可以，他说探索自己的标准，他各地的标准可以不一样。入境呢，因为口岸是统一啊，所以入境隔离这一块主要是入境隔离变了。这个又在跟我之前的一个判断是什么呢？我说啊，所有的独裁体制都是这样的，就是在国际上，在国际友人的这个层面上，或者说海外华人上啊，他毕竟会放松点。所有独裁体制都是这样的啊，那海外华人这个还要送啊，送口罩啊，这个疫情刚开始的时候送口罩、送莲花清瘟，那不强烈买个莲花清瘟的吧？当然，莲花清瘟是没有卵用的一个东西啊，但是反正他这个强烈还要钱买啊，墙外是什么的免费塞啊，塞给他们海外华人对吧？啊，塞给留学生，然后你很多吧，啊，都是这样，这不有时候就方便整个国际社会，啊，国际社会这个通商宽衣这个层面先放松，而墙内啊，我们除了看这个政策以外，我们再看实际情况。6月26号啊，你看东莞茶山镇啊，所有人收到短信，马上人挤人去做核酸啊。你看这个没变。然后6月28号，珠海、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香洲区、高新区开展大规模核酸筛查工作啊。检测时间28号就今天嘛，九点半到晚上7点。啊，居民到24个核酸检测点做采样，啊，香洲区啊，这个可以验到晚上10点啊，7点钟到晚上10点啊，这个所有的常住居民和流动人员啊，全部都要检。然后南京市啊，南京市疾病预防控制中心官网发布关于2名在我市有旅居史的人员核酸检测阳性的通报啊，然后马上这个封控起来啊，小区啊就马上全部排查啊，立即启动预案啊，这就是强烈的情况啊。朝阳区市场啊，你看北京啊，朝阳区市场工作组复工复产，防控
组啊，针对朝阳区相关行业经营主体疫情防控工作开展检查，检查中发现52家企业不能严格落实主体责任，未能全面执行各项疫情防控措施，现在给予公示还有这个处置啊。你看这里面都是什么？比如这个银畔烤肉啊，从业人员未佩戴 N95 口罩啊，然后就通报批评啊，还是怎么样啊？然后北京香上香诺品餐饮有限公司消杀记录未公示啊，北京天屋餐饮有限公司啊，个别人员未按频次落实核酸检测，茶百道个别从业人员未佩戴 N95 口罩。啊，北京橘子树音乐培训有限公司啊，没有店内消杀记录。一家服饰啊，入口处未严格落实扫码啊。你看这个一个服装店，他妈没有扫码。然后金木堂设计有限公司无从业人员健康监测台账。啊，从这些材料啊，我们就结合起来就总结了。就现在这个政策，它大概就摸着石头过河嘛。这共产党一直以来都这样摸着石头过河，摸着，他摸，现在摸出一个路是怎么样的？他也没说是完全是很长期的东西，反正现在就估计在上海这里是踢到铁板的嘛，在上海这里吃了大亏，都搞砸了。所以就上海这个事情之后呢，现在就急急忙忙想把经济捡起来，经济捡起来呢。首先把国际通商这一块啊，不要把那个，因为确确实实啊，这个欧盟商会呀、这个美国商会多次都是跟中国外交部是有联系啊，所以这个暗悄悄开始放松啊，但效果如何这个不清楚。又问那个洋人啊，那美国人满不满意不好说啊。你说他妈忘恩浩荡，我们现在7天啊，美国人还不买，那么7天我都不屌你呢，对不对啊？他退了一步，后面可能继续退啊，因为毕竟就开了这么个头嘛。国际上先通，然后里面要保持这个动态清零的这个架构。里面没放啊？为什么？这跟我们之前的分析也是一致的，就是动态清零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社会管控的一个措施，不轻易放弃。这跟不轻易放弃动态清零，跟啊这个又想在国际上啊满足一定的呼声嘛啊，主要是这个洋人的呼声，他妈的吧，中国屁民他妈的说爱说什么去，他妈管他呢啊。所以现在所有政策里面真正的挖金放松的是什么？真正的挖金放松了一个入境，看到啊，所以就独裁体制永远就是这样啊，就是一等洋二等官嘛，是吧？共产党他，所以我们还是又得出一个思考啊，就是指望中国共产党他妈这个加速到底，然后一头撞死，看来这种事也是太天真啊。因为中国共产党是一个极其阴险、极其狡猾、极其不要脸的这么个组织。他不会因为哦，你说我这么走西方共存道路我就过不去，不会的。中国共产党在历史上，他就是比如改革开放，那我们跟你看，我这个邓小平一出来，我们有10000条理由跟美国搞好关系，然后再搞个江泽民他妈跟美国吹拉弹唱啊，这个，然后在美国他妈练练这个跳交谊舞。他可以这么干啊，所以这个共产党他也没有什么原则的啊，大家要明白这个道理啊，就指望他这么一车把自己开车，这所以就很多网友也说起这个中国什么时候民主化这个东西，因为中国共产党太狡猾了啊，太阴险了，他就真会给你改革开放。
他就真会拿出很多手段，到时候我们这个满足洋人各种要求啊，洋人需要什么我们满足什么，他就真会做啊，做得出来。中国这个中国共产党啊，所以他你说他要不要脸，他从来不要脸啊。所以就对于国内的这种就通过加速主义啊，或者说通过他自己他妈会怎么改良啊，什么国际社会给压力啊，这个看来太理想啊，太理想。他到时候就是暗秋秋就是匀一下，然后就好像就满足一点需求，到缓和一点压力。在国内对于强内，大家也不觉得就一来啊，给点阳光就灿烂啊，就我好，很好啦，很好啦啊，全部放松了啊，这个大家都快好省了，快点干啊，你不要小清新，因为问题还是非常多啊。他现在放七天，我说了就是七天，人家满不满意还不好说，是吧？你问，比如问很多这个海外，我你说七天回不回？他不回，七天不回。有本事细胞子一直搞七天，对吧？对，最后你说他会不会出入境完全放开啊？对吧？有可能，他全部转成居家啊，居家三天，居家四天，但是墙内继续动态清零有可能。而共产党没有什么做不出来，他就是墙内就是不放松，可以看啊。他说我们现在这个检测技术很牛逼了啊，然后他之前28天。啊，跟你说的嘛，这病毒很狡猾，能够潜伏一个月，那现在又七天，你说这没必要跟你们屁民解释，共产党就是我说28天，我说7天，我现在说七天，你下面的屁民哦不对哦，这个病毒很可怕哟，我无所谓，啊，就这 this is China 啊，就是我们其实不矛盾。啊，有的人说这确实看到有的措施在放松，跟他保持动态清零这个架构，便于他长期的管理社会，未来5年继续坚持这个动态清零的方针，在境内在墙内管控，这个没有矛盾啊，没有矛盾啊，本来就极其矛盾的一个东西嘛。但是会后面再会怎么，它是个动态的东西，不是说就是它也不是说这定了就定了的啊，它是属于人治嘛，毕竟人治它主要是领导想通了，是吧？领导说贵了就贵了啊，领导说不贵就不贵啊，就这样啊。你说上海上个月还搞成这样，如果你现在放松，你对吧？上海那个时候就为什么要搞呢？啊，不知道。啊，反正你里面叨叨很多，对吧？领导说了这样就这样，就是人治嘛。所以其实你们不合理啊！你现在他妈搞七天，你3个月之前把上海搞得够呛，你为图什么的？没什么啊，就人治就这样啊。大概这样啊。然后还再提一次，确确实实广东省那边很多人发烧，然后很多人号称是流感。但究竟后面是不是暗悄悄在搞共存呢？也不是不可能啊，也不是不可能。哎呀，反正这都是也没有什么规矩的啊，就是中国就这个卵样啊，所以啊，你玩的就大家就是这样的，我就跟这个中国共产党玩得起玩起，玩不玩不起就不玩。像我我玩不起啊，我不想玩了啊，对吧？我认了，那我不玩了啊，这也可以是吧？觉得自己牛逼啊，对吧？自己牛得很，玩得起，那就去玩啊，就这么回事啊。那大概是这样吧啊。那先说到这，觉得有点意思，点赞、留言、分享，拜拜。